这是干什么呢？哎，张叔，怎么那么多箱子呀？哎，你这个别给我压底下，给我压坏了，把我爸这房子给卖了，反正以后也没人住了。那么到了今天呢，随着台风红霞残余环流逐渐远去。 华南这一带的风的什么显现象，但是雨势依然是比较强的。华南大部都会有中到大雨出现，而在九月了，除此之外，放眼全国，那么今天呢，在江西的东北部和浙江中南部也会有一些达到暴雨天气。与此同时，在西部的降水逐渐的发展增多，那么九月了，新一轮大范围的降雨的正在16月该熟了，预计从明天开始一直到下周三，马上也到中秋了，也不知道配不配。 今天能不能回来？上了年纪就老了，外边也不好使。我说咱们家的石榴啊，该熟了。气温还会创立秋之后的新低，比如说像西安，今天的最高气温还在31度，明天骤降了只有21度，气温波动大，要注意。好了，各位，北京晴，14、28摄氏度，哈尔滨10到15度。 走吗？您上哪儿啊？去小江村。小江村，往北，芙蓉庙旁。哎呦，我跟你说，那可远啊！走吧，妈您去。您坐好了啊，咱们这就走嘞。大爷，您这身体还挺好啊，还能出远门。 快80了，哎呦喂，看着可真不像我跟你说，大爷像60的。哎，对了，您这去小江村去干什么去啊？去摘石榴，现在石榴熟喽。哎呦，大爷，您爱吃水果啊？我老伴儿，他特别喜欢吃水果，特别想吃我们家那种的那石榴树那棵石榴，可甜了。哎，现在啊，病得厉害。 也起不来了，可是天天念叨着要吃石榴。哎，大爷，我跟您说呀，这身体不好啊，可要多吃水果，补充维生素 C 呀。我跟您说一个事儿啊，这市面上啊有一种果蔬饮料，那营养价值啊相当高。这颗石榴是我女儿出生的时候我摘的。 40年了，真快！哎，对了，老爷子，您看看这个啊，我给您打开啊。自然之理，咱们云南神品大品牌，专门生产营养果汁的，尤其对老年人喝了身体好。我跟你说呀，上个月呀，我还给我爸妈买了呢。 喝了以后啊，立见保健效果，相当棒啊！您呀，也给我爸妈买点吧，肯定能见效果。我跟您说，都是加工的，跟新鲜能一样吗？哎，老爷子，我跟您说，这么说可不那啥呀，那呀，精华糅合在一块儿啊，那可比新鲜水果都有营养啊。
啊，大爷，我跟你说，市面上这种产品呀可贵了，您从我这个渠道买呀，绝对性能低于市场价格，您知道吗？你们这些人呀，吃什么就得要买，我们那时候想吃什么自己种，都是纯天然，东西坏了都是自己修。我记得我结婚分家的时候，连盖房都是自己盖的。砖瓦石头我们都是自己拉来的，就连刷墙都是我跟我老伴儿自己亲自刷的。当时村里的兴什么呢，把那玻璃渣和泥和好了糊在外墙上，别人家的都是那个黄的绿的，哎，我老伴儿喜欢蓝色，我就托人啊买了好多蓝玻璃，太阳光一照，哎呀，可漂亮！到了，就算你120吧。这不是小江村啊？怎么不是？再往那边走就菩萨庙了，你看这不是庙，你别拿来唬我啊。哎，这我看不懂，但这不是小江村。那你说再怎么走，反正不是。你是不是太久没回来了？这儿早都拆了，我可把你送到地儿了啊，你先给钱啊。你不给我拉到小江村，我也不给钱啊，便宜都不还少。哎，这是不是小江村啊？我再问一下，这是不是小江村？这不是小江村，是哪里啊？哎，这没给钱呢，这就走啊？哎！去小江村怎么走啊？小江村怎么走？就这儿。什么事儿啊，佩佩啊？我还有十分钟开会呢。也没什么事儿，我就想问问你啊，中秋什么时候回来呀？中秋应该不行，过年吧，等过年我回去啊。去年过年你也没回来啊？怎么没回去？越老越不讲道理。他好高二了，学习还不上不下的，我想让他大学出国念，要好大一笔钱呢。这次要是还不能升职，啊，我都高二了，可不是吗？小佩，哎，等我一下，我马上过来。佩佩，你记得咱家有一棵石榴树吧？石榴树？哎，爸，你是不是又回去了？你给我省点心吧。小佩，爸，你快点回家，别待在那儿，我这边忙。你要是没别的事儿，我得去开会了啊。爸，你到底有没有在认真听我说话呀？这都多少次了，我在外面大老远的也顾不上，
你为什么就不能给我省点心呢？你终于能回来吗？爸，你要能回来就好。我最近总是忙东忙西。我过年回去，爸，你先回家吧，我真的得去开会了啊。我回来了。我今天啊，去咱们家那儿啊摘石榴了。咱家那棵石榴啊，长得可好了。个儿啊特别大，我摘了几个大的，也是不知道啊是不是像以前那么甜了。你尝尝今天石榴怎么样啊。人老了这耳朵啊就不灵了，还非得我贴耳朵说今天的石榴摘回来了，你吃不吃啊？